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一期呢我们又见面了啊。这一期呢，我们呢先走到这个棚里面啊，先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看啊，哎，这两趟是不是才刚刚到这个铁条的一个位置？哎，但是你像隔壁，你看，有些都已经穿过铁条这个位置呢，都达到1米左右了。一般呢。咱们很多的种植户啊，就是说到铁条的这个位置啊，基本上就是结个7穗果啊，或者8穗果呢，就直接打头了啊。实际上呢，如果说在番茄这个经济效益比较高的时候啊，咱们采用一种方法可以去提高这个产量，最起码就是每一颗可以提高啊4到5盆果。那么我们来学一学啊，可以看看啊，我们呢采用的是。种植袋蚯蚓粪无土栽培，那么我们呢现在有些呢已经超过这个铁条，已经达到1米左右了。那么我们现在是怎么样办呢？啊，就是开始往下进行落腕。大家可以看看这一株啊，你看往下呢经过这个落腕处理以后，你看这个是它的这个腕啊，整体落下来呢最起码得有啊将近这个1.5米的距离。那么咱们在落腕的时候啊，应该需要注重啊几个方面呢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说我发现咱们很多的种植户啊，就是说在落腕的时候啊是垂直往下落腕，这个垂直落腕以后啊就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弊端，从根部或者是这个交接的这个位置啊就会出现折断的一种情况啊，反而呢是得不偿失。那么咱们在落腕的时候啊，讲究呢一边倒形式的落腕，这样子呢大大的避免了折断这种情况的出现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一边倒以后呢坐骨的时间呢会更长啊，也就是说现在呢我才到这个位置落过去以后，那么我往上面呢再做1穗2穗3穗，也就是我最少还可以往上再做出来这个3穗果的一个距离啊。那么这个一边倒这个技术啊，第一个呢咱们要根据植株的一个长势啊，您比如根系啊它偏南或者说偏北，你根据它的一个长势一边的倒下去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说一边倒的时候啊，不建议在早上操作啊，因为早上这个是茎梗呢特别脆，容易折断。一般呢我们建议就是从上午10点以后开始进行操作啊，包括下午都可以去进行操作啊，这样子呢才能够大大的提高这个产量。